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AI 法人频道，我是主持人吴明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1957年沪剧电影《罗汉钱》高清彩色修复完整版的第4期。片中张爱爱的扮演者是著名的沪剧表演艺术家小爱琴，生于1928年江苏扬州，自幼随母来沪谋生，10岁进入晚社儿童沪剧班学艺，后来在中艺沪剧团任演员。1952年荣获第1届全国戏曲观摩汇演演员2等奖，同年代表上海市人民沪剧团赴北京出席全国文教战线演出，代表作有《白毛女》《罗汉钱》《雷雨》《星星之火》等等。从舞台剧到荧幕，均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如果喜欢我的作品，就点赞关注。好，请看正片。哎呀，叔叔为了做头吃了呀！好了，不要吃了。我看到。哎，哪里去啊？现在我头吃完你的。好，婶婶，我不吃了。哎，做啥？做啥？小姑娘，你笑这个大屁股了。我没看见过这种那个样子呀，好像我是3年3夜没吃过一样。下请大屁股撒块。你看你啊，我刚看侬啊，急急忙忙气呼呼的跑出来，你个亲事搞了哪能啊？不要提起了，生不是个东西呀，人前背后挑是非，眼嫁了过去啊，要吃一丝苦。我看侬啊，得能改来改去，姑娘到几时嫁出去啊？现在倒有个好人家，啥人家？侪是小薇，小薇啊，啥人做的媒人啊？马家的依依。嘿，千条眉线，侬给他一个理想。喂，侬真是越来越糊涂。提起来要比家亲自为愿意，不能够到离家做媳妇。你眼眼名声挂在他身上，城里传说到山谷。再与小薇夫妻中，外头闲话更加多，还是不到王家去，免得人家讥笑我。眼眼的不要哭泣多，细细又想清楚，眼眼的小薇上最近友情称上多有数，等我找王家也晓得。将来难免气多，为婆婆母来丈夫家，你苦守到亲生女儿受痛苦。自己不去想一想，要不要你女儿常常来走走娘家路？我是孤单单老大玲玲，那轻轻的手指金大姑。好了，不要非杀老丈夫。眼眼娘，倘若眼眼配小薇，我恐怕人家笑我。你怕人家笑你，难道就不怕女儿去受苦？不要看轻马依依呀，这姑娘说到道理多。她说道人家讲眼眼不正路，其实是就为了小薇生一个，索性把他俩配一对，村里人有啥闲话多。眼眼对啊，侬看对吧？看来侬已经答应了。是呀，侬呢？我侬。哎，到底哪呢？随侬。哎，干嘛叔叔呢？那爹爹真怕人家讲，现在好了，总算答应了。小薇爹爹也答应了，这趟亏得伊家帮忙。妈，今朝到村政府要了奖绍信，就到区上去登记。好。
到了村长的上，好好教教，不要小男脾气哦。我才告诉伊，爷娘侪同意了。晓得了。小薇，师傅。哎，小薇，姨讲呢？没看见。辰光不早了，你去寻伊。好。妈，你去了。好，到身体哦。姨子，出啥事体了？我妈等5声，今朝带我到区上去登记。你答应了？姨家，我答应了。有啥办法呢？我妈当我人生做我的脑，一年就搿能大了，要是真的出啥个事体，姨姐，妹妹，我现在只希望哪个事体赶紧办好。好，走，哪里去？到村政府的那些介绍信去。我妈等5声，现在已经到村长那去想了。我们现在也去，啥事这个机会也要叫伊说啊，看村长有啥个闲话好讲。对呀，现在就走。姨侬在做啥？介绍信已经写好了，就跟5声去登记吧。走吧。妈，我到屋里去等我好了。我到爷爷寻村长有事体，收回来。姨呀，姨娘，侬先回去，我来看老姨。好，喏。爷爷，侬真好。每只子义无母命，堂堂往往家过门，从此走上正经路，你的名声好个归正。村长，现在要请你相逢介绍信。介绍信由你母亲打主门，不是我的介绍信，是他们2人要结婚。啊，是哪2个？是我们2个。哎，叫我哪能讲来好？小薇，奶奶，我看你们从小生长，对你们是一厢爱在心，劝你2人结早为头好样，你的将来哪个做人？村长，我俩从未做错事，嘿，你千万不要听。村长这管心放看，还是替我相逢介绍信。你们真是鬼迷了心，连长辈说也不听。村长，现在婚姻搞自由，你能成为我们2个人，就是说婚姻讲自由，总得要明媒正娶父母命，让你们随随便便结了婚，哎，你们的家长也难见人，我爹爹已同意，我的家长也在人。啊，丈母娘也同意了。他们双方家长都同意，你不必担心夸答应。就是你们家长都同意，没有美人难成婚。我们美人已听到，就是我已做美人。啊，爷爷你真配做美人，为啥不能够做美人？你自己还不想一想，你的名声太难听。既然我名声不好听，村长，你为啥要替我出介绍信？
为啥别人代替刀肯下？我们自己来下反不肯。为啥强迫的亲事你同意？我们子女的婚姻你不责任。我做村长有责任，绝不能无理无度办事情。我们的婚姻有啥错？你为啥不肯下家长信？去！你们都是不正经，要我下情来不能。小老婆下人命令，好在区上还有人，我们还是要登记去，请他们把道理评也评。爷爷，不要跟你多讲，走到区里去站着。好，那走好了。姑姐，你到啥地方去啊？到区里去登记啊。走。才能出卡，是侬自家走得慢嘛？好了啊，总归是哪道理？把我走来外地等我啊！哎，我本来满头大汗，叫侬人家不出心啊！轻一点啊！吴生，侬来了。是对了对啊，哥哥，我哪里还要去登记啊？我吴生。是个小女嘛，啥要紧结婚啊？哼，那等一等啊，还有啥人啊？登记来。好，随便哪个？啊，介绍新楼来。弄错了呀，没错，人家现在一个人不行啊。讲侬弄错了，侬还不服气？喏，侬个队长这个啊，侬哪能连自家的队长也不认得了？好，现在侬先来吧，来，那两个都先来吧。侬个介绍信呢？侬叫啥？王晓得。几岁啦？14。哦，18岁。啥个14？哦，18岁啊。莫伊，伊是18岁吧？我不晓得。弟弟啥？侬也不懂讲过？哎呀，我这个讲姑娘。哎，侬哪能可以怪伊呀？伊从来没看见过我，哪能晓得我岁数啊？啥？那两家头的面都没见过啊？哼，根本说不上自由婚姻。回去，不准登记。侬是啥人？我儿子卖布，伊家本来不人缘，侪是一个人包办。哦，原来是侬搞的鬼把戏。非要叫你们村长好好的把你教育教育不可。回去。爹爹，登记好了吗？细说去，去。爷爷啊，转去了，侬先走好了，我还有事体了。我生日眼睛从来也没看见过侬这种细碎姑娘呀。我蛮好一样跟伊讲18岁，让我看侬啊，哪能转去见那娘哦？我讲啥？哦，侬还想到伊拉妈弄的办事费？哎呀，好，回去再讲。好，那快去登记吧。王助理，我你两个要登记。
好啊，介绍信拿来。你没介绍信，村上不肯写。为啥不肯写？那是哪里一村啊？你张家长，我叫张眼眼。哦，那侬一定是李小伟了。是个，有没有介绍人？介绍人是我。我愿意。好啊，那都来了啊。可以。他俩为人太多情，毫无过个与纠纷。如今子女来登记，请你把情夸大人。我的家长也同意，我爹我娘也在人。可是你们村长有意见，毛毛实实登记不该人。你村长是个老封建，私有婚姻他不同意，只能请区里来帮助，成为我们做夫妻。村里早已有报告，说你们男女乱搞大风气，被登记一定要介绍信，快回去与你们村长再商议。同他商量有啥用？村长是死不开窍的老封建，陈平里功过千百遍，他还是古董脑子不讲理。好好，等我们调查调查，再讲吧。我说李宇，为啥要调查你？我们两个人都愿意，家长也同意了。你去寻区长。寻区长？区长不得了，事体是一样办的，必须要经过调查，都是手续。那这样子无脑可不行啊！我说李宇，你啥地方无脑？对，就是无脑。我说李宇，不要多讲了，一定要调查，回去吧。哎，登记过吧，请来拿登记证啊。爷爷，不要烧了，西木小菜搬出去吧。爷爷，爷爷，做啥？不是不？妈，不要瞎想了，自家身体要当心。妈。小心到院里去了，直到现在无为女
侬放心，要是真的有啥，娘会替侬做主的。快侬饭搬出去吧。爹爹，爹爹，前村小道叫侬去修水车呀，听见吧？爷爷来跟侬讲呀，到底听见没？上来发现都还不听见啊？听见了比侬懂得多了。事体闹到个程度，我往里上一滚，啥个都不管了。反正侬啊，整天等在屋里听不到外头的闲话。没个完啦，早也讲，夜也讲，讲来讲去就是弟弟，到底要讲到何里一日哦？啥？我讲错了？眼眼的事体是闹到区政府，村里男女都知道。只要我一出入门口，村里人指指点点来讥笑，这丈母娘的女儿不规矩。丈母娘的姑娘家教，那区里登记不准许，使到张家姑娘的太无恼。是要比来人要理，难道我丈母娘那个面子还不要？如果侬的主意打得好，我不会受气到今朝。爷爷，侬管侬吃饭，要去听伊的。啊，不要听我，这不听侬呢？侬讲的呀。眼眼讲不离小为，再也不为坏名声。侬讲的呀，索性把眼眼配小为，不认不为再对了。侬现在到外头去听一听，哪里有个不是讲得乱纷纷？那西京车比过3里路，为人车天下万里都闻名。真是把青竹竿到毛看，那抽气是越到越难闻。你娃呀啰嗦说不定，看这桩婚姻很配称。既然是婚姻很配称，登记为啥批不正？就是区上网入里有问题，事体还没完了。快点有张面孔讲出来！你为啥得来调查啊？做梦！我到我娘家等一辈子吧。好了好了，我就少讲2句吧，不能把姑娘逼杀。哎，侬哪里吃的啊？一家人讲侬都这能样子，大家才不管。